说到人的灵魂呢，记得上学的时代所接受的教育，那就是唯物主义的思想，认为灵魂呢不过是人的精神、情感、思想以及意念，都是建立在物质基础上的意识，是不能脱离物质而存在的。所以唯物主义是无法解释像心灵感应、预言性的异梦是如何发生的，它只能笼统地归纳为巧合等自然现象。因为这个理论认为人的思想不过只是大脑内部产生的意识，与外界是无关的。所以一切的宗教呢，包括人与上帝的交流，都被认为是人自己想象出来的。然而圣经所讲的呢，是人的灵魂是不灭的，是在人死后仍然继续存在的。就人对圣经的理解呢，有这样两类的观念。二元论呢，就是认为人是由身体和灵魂组成的，灵魂呢泛指人死后仍然存留的那部分。而三元论呢，是认为人有身体、灵以及魂，那魂呢是指人的情绪、心理以及情感，而灵呢是特指那种不灭的，能够与上帝沟通的那种意识的存在。创世纪中，以扫呢为了红豆汤的事出卖了长子的名分，他做出这样的决定，主要原因是身体的需要，因为他当时经历到极度的饥饿。身体的需要呢，影响他心理的情绪，以及甚至是思维的方式，使他眼中看到的一切呢，都变得很负面，包括他长子的意义。经文说呢，我将要死，这长子的名分与我有什么益处呢？这就是身体影响了意识。同样的，该隐呢，因为嫉妒而杀了兄弟亚伯，那是他心里的情绪呢，透过身体的行动发泄出来，就是意识控制了身体。当然，人们很少会注意到人里面灵的那部分的存在以及影响。今天就来分享人的灵所扮演的角色。圣经所讲的信心实际上是在灵的这个层面，有的时候呢，就像人所说的直觉，因为理性分析属于人魂的范畴。有时候人会经历到某种感觉，或者预感到某件事情，但那都不是从逻辑推理而来的，那就是人里面灵直接感受到的，而不是人通过身体的器官感受到的。所以当人用自己的魂去信上帝的话，那就是说用理性去认识上帝，那是不对的，是不能与这位上帝建立关系的。这样的信呢，也不是信仰，这都是宗教，是满足于人心理层面的，那就是魂的需要。而灵呢，则是人里面最隐藏的部分。列王记上的18章讲述了一个故事，那就是先知以利亚呢与拜偶像的先知，就是巴力的先知比试，不用点火，只用祷告使火降下来烧灭祭物。此时呢，圣经没有讲以利亚的内心世界是怎样，只是描述他所做的。不过我们从他讲的话里头可以看到，他内心对上帝要做的是非常的确定。当时他对亚哈王这样说，我指着所侍奉永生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起誓，这几年我若不祷告，必不降露也不下雨。他所讲的呢，非常的确定，那不是来自他的情绪，也不是来自他头脑中想当然的结果，而是他的灵呢从上帝那里得到的启示，是人在安静的时候与上帝的互动中感受到的。此时不过是他对亚哈王所传达他里面灵的认识。然而在雅各书的5章17节只有这样的话，以利亚与我们是一样性情的人。这里所说的呢，就是说他的情绪理性，也可以说就是他的魂是与常人是一样的。但是我想呢，他所不同的呢，是他的灵会更敏感更强大。敏感就是说他能够感知上帝，强大是说他能够控制自己的魂。他的灵呢，可以控制自己的情绪，控制自己身体的感受，比如饥饿，在旷野中他曾被乌鸦叼的食物所养活着。
虽然呢只有乏味的事物，但它里面的灵呢明白自己所经历的。从这一点上可以看到，那些出埃及以后的以色列人，那些人里面的灵呢就没有这样的控制能力，也没有这样的认知能力。那些人里面的灵呢，只能是依靠自己的感官。当眼睛看到的是一无所有的旷野，它里面的灵呢，就开始放弃对上帝的相信。以利亚与我们是一样性情人的这样的话呢，也可以理解为，在有些时候，他仍然像我们是一样，那就是人的理性、人的情绪会占上风，会反过来影响人的灵。那个故事呢，讲述他一个人呢面对400个假先知，即使这样呢，假先知在比试中还是失败了。他要百姓们拿住了他们，并且把他们都杀了。王后耶洗别呢得知此事，派人捎给以利亚威胁他性命的信息。以利亚听到之后，突然陷入极度的沮丧，可以说是他的心崩溃了。经文说他逃亡了，并且向上帝祷告求死。我想并非是他不再相信上帝是否能保守他的性命而逃亡，而是他自己期盼的，他为上帝做完这些事之后就可以休息了。而实际上，当他为上帝完成了这些事，正当他身心极度疲惫的时候，却得到了与自己所期望的完全相反的结果，那就是来自王后的威胁。他逃跑是因为他自己觉得太累了，所以上帝既没有责备他，也没有安慰他，而是派天使给他送去食物。我在这里呢加一点理解，那就是以利亚的崩溃不完全是他身体的疲惫，也就是说他不完全是情绪影响了他。我想他的灵同时也受到了攻击，因为他是个先知，他的灵比常人要敏感，而那位攻击他的耶洗别也并不是一般的人。耶洗别是圣经旧约时代的一位王后，而在新约的最后一卷书启示录中，却又再次的提到这个人。经文是说，然而有一件事我要责备你，就是你容让那自称是先知的妇人耶洗别教导我的仆人。生命都有这样一个特点，就是延续繁衍的能力。而这里提到的耶洗别呢，虽然他已经和旧约时代的那个耶洗别没有任何的血缘关系，所以那个延续性应该是指精神上的。用唯物主义的观点呢，是说那个人的思想的延续，但从圣经的观点，应该是指有这样一种属灵的氛围，它不受时间的局限，在历史上具有延续性。由此可见，当时的亚哈王的那个王后耶洗别呢，曾经那样的狂妄，不仅仅是他自己，是因为他受到灵界的驱使。那位耶洗别呢是拜偶像的，也很难说他是否也在做交鬼占卜这些事。这些事呢会使他感觉更有能力和自信。那个灵也同样是启示录所提到的那个人背后的灵。在启示录中，那个人自称为先知。以前曾经听过梁彦成博士讲述他年轻的时候做过这样的事，就是交鬼呢可以使人具备预言算命的能力。如今呢，也有很多人在总结那位王后耶洗别的特点，分析这个人受到灵的影响之后会表现出哪些特点。但是我们看圣经的历史呢，这些特点呢是圣经所说的仇敌所共同具备的，也并非那么局限在某个特定的人身上。从埃及的法老试图控制奴隶开始，那个特点就是控制人，虽然那是从时间上来我们看到最早的。而当时间来到新约时代呢，圣经所说的魔鬼，就是他曾试探耶稣的时候，提出要耶稣在他面前下拜。虽然他所谓的奖赏就是将全世界赐给耶稣，但是谁在他面前下拜，就代表着将权柄交给他，由他来控制。我也曾遇到过这样的试图控制别人的人。这样的人呢，别人的意见他听不进去，他只要别人听他的意见，这就是一种控制欲。当人试图摆脱他的纠缠的时候，他就开始寻找各样的可能的手段来威胁人。
旧约中那位王后耶洗别狂妄的另一个原因，是因为那位国王呢没有主见。这也是正像启示录的责备教会容让这样的人。国王是有权柄的，但他却容让王后滥用他的权柄。上帝赐给教会权柄，但教会却容让那样的人做教导的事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属灵世界是充满征战的。而对于那些无神论者，会认为我这样的分析属于想太多。他们认为很多事情的发生并没有目的性，都是随机的，也就是人所说的运气。我说的这些属灵征战对他们来说是视而不见，听而不闻，如同人呢将自己的耳朵塞住，以为什么都没有发生。分享一段自己的经历，那是几年前的事。为一位客户呢完成了一个工程，但合作过程中呢发生了不愉快，工程款呢最后没有拿到，那个人也拒不接电话。虽然这样的事在今天的世界上可以有很多不同的方式尝试去解决，但是我当时只想依靠上帝，因为我相信属灵世界是存在征战的，而在灵界的输赢呢在于权柄，而在属灵世界的得胜就意味着在物质世界上的问题得到解决。我连续为这件事祷告了多日，而有一天呢，我做了禁食祷告，刻意的寻求上帝，一方面是为了解决这件事，另一方面也求上帝拿去我心中恐惧，因为人会对未来的不确定性而恐惧。由于祷告的迫切呢，那天夜里每当自己从睡眠中醒过来，就立刻进入祷告祈求之中。后来我经历到好像是异梦，也好像是异象，我看到了厚厚的黑云，自己的祷告呢好像被那些黑云所挡住了。我想那黑云呢也象征着我心中的恐惧。后来看到自己呢在慢慢的向上升，最终突破了那厚厚的云层，来到了云层的上面，我终于看到了阳光。虽然讲述这样的经历，无关的人可能不会有特别的理解，但对我自己来说，就在那一刻，我心里特别的清楚，就是我的祷告被接受了。那就意味着这件事一定能够解决了，心中的恐惧也像云雾一样消失了。重要的是，那个经历给我了一个得胜的确据，所以整个的过程变得轻松了，不再恐惧了。后来我到那个人的地方去和他面谈，我第一次注意到那个人是拜偶像的。不管怎样，我得胜了，我拿到钱了。最后的结果也证明我的认知是对的。